大家好，欢迎观看读书片刻。我怀孕后，婆婆找来一个保姆照顾我。保姆孙云是个40多岁的女人，一进门跟我打了声招呼，然后面露惊讶：“你保养得真好，像个小姑娘似的。”我心中窃喜，又有些不好意思，想着这个保姆真会说话，正准备迎她进来先喝杯水。结果他下一句就让我有些恼怒：“护肤品啥的花了你老公不少钱吧？啧，真不会过日子。”孙云摇头叹息，开始自顾自地打量着四周：“你家装修真不赖，挺有钱的吧？你老公干啥的呀？要我说，赚再多钱都得省着点花。”他的话让我非常不高兴。但由于是婆婆介绍过来的，也不好意思直接赶她走，于是语气冷冷道：“花多少钱不是你操心的事，你干好自己的工作就行了。”保姆察觉出我情绪不太对，也不再多说，进屋放下行李就开始干活。别的不说，孙云干活确实麻利又干净，也不偷懒。我心里原本的那点怒火也渐渐消失了，但是他的离谱操作才刚刚开始。我习惯每天吃点水果，于是就让孙云给我切。他哀怨地看了我一眼，然后不情不愿地走进厨房。切水果时嘴里还嘟嘟囔囔的，由于离得太远，我也听不清。过了好半天，他才磨磨蹭蹭地走过来，把水果端到我面前。我一看，竟然全是烂水果。我疑惑道：“孙姐，家里水果吃完了，你就去买点新鲜的回来，我家不差这点钱。”孙云摇摇头，笑得开心：“水果还有呢，你先把这坏的吃了，不然就该扔了。”我以为他是勤俭持家，于是耐着性子解释：“扔就扔了吧，坏水果吃了对身体也不好。你去买点新鲜的，顺便买点自己也喜欢吃的。”我说这话本来是好心，没想到他非但不领情，反而开始教育我：“你老公赚钱多难啊，起早贪黑的，你不知道心疼他也就算了，怎么花钱还这么大手大脚的？小心你老公看上别人，跟你离婚。”他叉着腰，一副居高临下说教的样子。我心里燃起怒火，一个保姆还想教育我，把自己当主人了。我气得把面前的盘子摔在他脚边。本来看着是婆婆介绍过来的，给她几分面子，现在看来不必了。孙姐，麻烦你摆正自己的位置。我请你来是当保姆的，不是来给我当爹的。能干就闭上嘴，只管做你分内的工作，不能干现在就给我拎包走人。他没想到我会发这么大的火，一下子愣住，然后眨巴着眼睛低下了头，开始收拾地上的烂果子和盘子碎片，嘴里还嘟嘟囔囔：“我就是说说，发那么大火干什么？”我压根不想搭理他，转头就进了卧室。婆婆找保姆的时候，难道没有好好挑一挑吗？这简直是请了个祖宗回来。老公陈星月工作很忙，总是加班到8、9点才能到家。我忍不住跟他吐槽：“咱们家这保姆一点分寸感都没有，动不动就数落我。”陈星月不以为意。他那一辈的人都这样，就是嘴碎点，主要也是为你好。对于老公不跟我在同一战线，我感到很生气。给我吃烂水果还是为我好啊？他要是再做什么过分的事，我可是要辞退他了。陈星月连忙阻止：“别，他是咱妈请来的，你把孙姐赶走，不是打咱妈的脸吗？到时候他心里该不舒服了。”陈星月讨好似的捏着我的肩膀。我听他这么说，心里生气，但也有些为难。
陈星月抱着我安慰道：“好了，老婆，别跟他一般计较，我找时间跟孙姐谈一谈。你这还怀着孕呢，千万不能生气。”他都这么说了，我也没有太过计较，想着孙云应该能知道好歹。结果我还是太低估他了。中午陈星月不回家，家里只有我跟孙云2个人。孕妇容易饿，10点多我就让孙云去准备午饭。这次他倒是没有多嘴，二话不说就去厨房做饭。没过几分钟就端上来几盘菜，结果我一看，全是昨天晚上的剩菜。我爸妈在家做饭时，要么就做得刚好够吃，要么就是我爸吃剩菜，反正从来轮不到我。结婚之后，如果有剩饭菜，我都会拿着喂小区的流浪猫，更别说我现在怀孕了。孙云笑嘻嘻地说：“你把剩菜打扫光，等晚上星月回来再重新做，不然浪费了。那几盘剩菜里全是素的，我明明记得昨晚炖的牛肉还没有吃完。”再一看，孙云的嘴角恰好沾着炖牛肉的汤渍。我冷笑一声，故意问道：“孙姐，昨晚炖的牛肉去哪了？怎么就只热了这几样素的？”孙云身形一颤，耸着肩，揉了揉鼻子讪笑：“我看门口那些流浪猫可怜，就喂给他们了。真是张口就来呀！”我直接拆穿他：“孙姐，我不知道你这个账是怎么算的，这几道青菜、豆芽你怕浪费，牛肉就不浪费吗？1斤牛肉能买多少青菜？你算过吗？”孙云咽了咽口水，就是不肯说实话。你一个女人心怎么这么狠？难道要眼睁睁地看着那些流浪猫饿死吗？好家伙，道德绑架上了！我也不想再给他脸了，拿着镜子对到他面前。下次偷吃之后，记得把嘴擦干净，别给别人留下把柄。那些牛肉的钱从你工资里扣，以后长个记性。还有，你只是一个保姆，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，你要是没有个分寸，我就教教你。孙云支支吾吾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，呆站了半天，恨恨地瞪我一眼，就回自己房间去了。接着，他的房间传来了一阵说话声，不知道他在跟谁打电话，我也没心思管他。晚上陈星月下班之后，孙云把饭菜端上来之后，开始站在旁边抹眼泪。我白了他一眼，低头吃饭，就当看不见。陈星月问道：“孙姐，你怎么了？要是有什么困难跟我们说，我们看能不能帮帮你。”孙云只是摇着头，不肯说话，不知道又要做什么妖。在陈星月的再三逼问下，孙云抽噎着回答：“小许可能是看我不顺眼吧，不行我就辞职，省得整天碍他的眼。”好一个颠倒黑白，没想到还是个老绿茶。陈星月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我也不准备吃哑巴亏。孙姐，你说清楚，我哪里看你不顺眼了？又有什么事让你委屈成这样？孙云不说话，只是哭。我气不打一处来，想跟他好好掰扯掰扯，没想到他恶人先告状。星月工作一天多累啊，小许天天在家享清福，我想着给家里省省钱，没想到还落了个不是。我也不给他脸，直接骂道：“用得着你省吗？我花的钱都是我爸妈给的，轮得到你说3道4？正好你也别干了，把工资给你结清，你现在就走，我家里也不需要供一个祖宗。”我拿出手机要算他的工资，孙云哭得更厉害了。我不是你请来的，要走也不是你说了算。他扭头跑回自己房间，咔嗒一下锁上了门，
任由陈星月在外面怎么劝也不开门。我靠在沙发上，把陈星月叫回来：“你别劝了，过来歇着吧，给他每月15000的工资，让他来家里作威作福了。”陈星月看了我一眼，又看了看孙云的房间，然后叹了口气：“老婆，你们这是闹什么别扭了？你大度点，别跟他一个长辈一般计较。”孙云跟我婆婆一般的年纪，确实比我大很多。我喝了一口陈星月递过来的水，解释道：“真不是我故意找茬，我本来对他很客气的。”我把孙云做的那些奇葩事和离谱发言全都跟陈星月讲了一遍，然后不容置疑道：“这次就算是咱妈请来的，我也必须让她走。这个保姆虽然是我婆婆张华请来的，但是费用却是我出的。陈星月家是农村的，条件不好，但是她却很上进，考上了京市的公务员，工作稳定，收入也不错。我爸妈觉得她上进，肯吃苦，就同意我嫁给她，但又怕我婚后受委屈，所以就全款买了套房子让我俩住，每个月还给我不少补贴。就连请这个保姆的钱也是我妈转给我的，我才不想花钱找气受。陈星月也知道我的脾气，我决定的事情别人基本劝不动，所以准备给孙云多开点工资打发了。这时，张华给陈星月打了一通电话，接起来就是劈头盖脸一通骂。我费了多大力气才找到孙姐这么一个能干的人，你们怎么把她气哭了？她都多大岁数了？我告诉你，孙姐可是我的好姐妹，你们要辞退她，我以后还在村里怎么做人？无论如何，你必须把她留下来。小许家里那么有钱，怎么才给人家开15000的工资？你去劝劝小许，争取1个月给孙姐开3万。人家之前可是拿着好多东西来家里看我了，你们不能让我没面子。张华这段发言更让我迷惑了，他可能不知道我也在旁边。陈星月在旁边听得脸都绿了，他咳了好几声暗示，结果他妈一点没听懂。我不准备当哑巴，于是接过手机叫了一声妈。张华原本叽叽喳喳的，听见我声音的那一刻，一下子就安静了。几秒后，他开始结结巴巴的解释，我就安静的听着他狗嘴里到底能吐出什么象牙。小许呀，妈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就想着孙姐她也不容易。我笑了，孙姐不容易，我容易吗？我家的钱是大风刮来的呀。我爸妈原本想着您家困难，能多帮就多帮一点，但没想到您非但不领情，还把我当冤大头，您可真伤我的心。这要不是陈星月她亲妈，我早就开骂了。就算我现在不能骂，也要阴阳她几句，也不让她好受。陈星月推了推我，在边上挤眉弄眼，意思是别让他妈难堪。张华在电话里也跟我好声好气的道歉，我觉得也不好闹僵，就没再追究。挂断电话后，陈星月又来劝我：“老婆，你别赶孙姐走了，万一我们村的人看她回去，在背后嚼你的舌根怎么办？对你的声誉也不好。”说话间，孙云打开门向我扑过来，一下子跪在我面前开始哭。小许，你别赶我走，我再也不敢了，下次再犯，天打雷劈。我家里还有个上学的儿子，全靠我赚钱呢。我要是没了这份工作，我儿子可就得辍学了。他哭天抢地的开始给我磕头。我再也不敢了，你就别赶我走了行不行？孙云哭得上气不接下气，那叫一个可怜。我跟陈星月连忙扶他起来，
他一边磕还一边赌咒发誓，这气势都把我给吓到了。我起了恻隐之心，到底还是没开除他。自那以后，孙云对我客气了很多，我让他做什么他就做什么，也不敢再多嘴了。这天我爸妈来家里看我，给我带了很多营养品。孙云把我拉到一边，悄悄问：“小许，你爸妈对你真好啊，这些东西都不便宜吧？”我爸妈就我这一个女儿，给我的自然都是最好的。不知道他问这些干什么，我诚实地点了点头。孙云流露出一脸羡慕的样子，回头去看楼下我爸妈开来的那辆车，那是辆奥迪 A6， 我爸去年新换的。这车不便宜吧？我看我儿子天天在手机上看，说他也想要一辆。你爸妈啥时候开腻了，给我呗。孙云搓着手跟我商量，我都惊呆了。孙姐，你知道这车多少钱吗？真是无知者无畏。行了，别问了，你去切点水果过来吧。孙云虽然面上有些不高兴，但他现在也不敢多说什么，顺从地去了厨房。房间里，我妈心疼地摸着我的脸，人家怀孕都是变胖，你怎么越来越瘦呢？我爸把带来的好几箱燕窝、花椒、海参之类的补品推到我面前，每天让保姆炖了给你吃，怀孕最需要营养了。我没心没肺地笑着，我才不要变胖呢，我得美美的去生孩子。我妈无奈地戳了戳我的额头，然后把一张卡塞进我手里，这里有10万块钱，你拿着花，想吃啥就吃啥。还是妈妈最疼我了。我撒娇地钻进我妈怀里。这时孙云敲门进来了，把水果放下之后，眼神就盯在了那堆补品上。我爸大方地拎起一盒给他。以后还得麻烦孙姐多照顾我家闺女了，她想吃什么，你就给她做什么，千万注意别让她累着，等生了孩子，我给你涨工资。孙云两眼放光，一下就把补品盒子拽进自己怀里，满嘴答应道：“应该的，应该的，这是我分内的事。”等孙云走后，我嘟囔道：“给他干什么？真不知道我婆婆请他来是不是故意给我添堵的。”我爸笑了笑：“这点东西才值几个钱，给了他，他能感激，从而尽心尽力给你办事，那可划算太多了。”我爸虽然生活经验比较丰富，但是他远远低估了孙云的无耻。我爸妈走后，孙云对我更上心了，每天都笑嘻嘻地问我想吃什么，变着花样地给我做，连上厕所都是扶着我。但是他最近却频繁地给他儿子打电话，而且经常当着我的面，还时不时吹嘘他儿子有多高多帅，成绩有多好。其实这些天我也从他的电话里听出来了，他儿子叫小武，是个野鸡大学的体育生，听上去感觉头脑简单，四肢发达。我窝在沙发里看电视时，孙云在我面前打起了视频，还让我看看他儿子有多帅，我没好意思拒绝。他儿子第一眼看上去很黑，没有很丑，但也绝对称不上帅。但我还是敷衍地顺着他的话夸了一句：“挺帅的。”孙云听后开心得不得了，眉飞色舞地让视频那头的小武跟我打招呼。小武确实也很有礼貌，但是跟我打完招呼之后，他就开始跟孙云哭穷：“妈，你真不知道我们学校有多黑心，每天变着花样的跟我们收钱，最近又要收5000多块钱，但是我已经没钱了。”孙云听完看了我一眼，然后跟小武叹了口气：“妈这里也没有钱了，哎，都是我不好。”
小五接着说：“要不你跟人借一下，我们同学都交了，就我一个人没交，多不好啊。”孙云又看向我，我只看我的电视，没有回应他。他开始长吁短叹：“都是妈没本事，借不来钱。”电话那头沉默片刻，说道：“刚才那个姐姐看着年轻又漂亮，很有钱的样子，不然你向她借一下，等你发了工资就还给她。而且我以后也肯定会记着她的恩情报答她的。”哟，该不会是母子两个人联合起来要给我下套吧？我还是没说话。孙云看了看我，低下头，像是不甘心，但又不得不放弃的样子，说了句：“算了吧。”他虽然脸对着手机，但是眼睛一直在偷瞄我。而后忽然红光满面地拿着手机绕着客厅拍了一圈：“看你徐姐姐家里多豪华哟，得值个好几百万吧？而且这房子是人家自己的，还不是靠老公买的。”我闻言皱起了眉，他怎么知道？难道前几天跟我爸妈说话被他听到了？小五紧接着回应：“天哪，徐姐姐这么有钱，5000块钱对她来说应该不是问题吧？”我咽下嘴里的水果，擦了擦嘴，看着视频里的小五：“你们学校该不会乱收费吧？什么能收5000块？你可以举报的。”小五肉眼可见的慌了，支支吾吾道：“我报了一些社团什么的，挺贵的，还有一些学杂费。”我心中暗笑，这就慌了，可真沉不住气。我接着说道：“你妈妈这么大岁数了，供你上学多不容易，我这里包吃住，她每月15000的工资还不够你花呀。你报的那些是社团还是黑社会？这么坑人，不然报警吧。靠自己能力老老实实赚的钱花着才踏实，整天净想着歪门邪道，迟早会倒霉的，你说是吧？”小五咽着口水，慌张地摸着自己的鼻子，半天说不出一句话。孙云赶忙替他儿子解围：“行了行了，我还有活，晚点再打吧。”然后就匆匆忙忙挂断了电话。孙云脸上挂不住了，准备开溜，被我叫住：“孙姐，等一等，我跟你说几句话。”孙云回到我身边，低下头，眼睛滴溜溜地转。我双手抱胸，毫不客气道：“你那天跟我说的话，你还记得吧？我留下你，不是因为我婆婆，而是看你太可怜了，不忍心。我跟我爸妈说话，你为什么要偷听？还有，我们家的家庭情况，你更不该跟别人随便议论。这是最后一次，如果再犯，你立马走人。”孙云点头如捣蒜，眼眶也有点泛红，可能是怕我真的开除他。我就是个农村人，可能有点不识礼数，但我真的没有坏心思。找个干活麻利又不偷懒的保姆也不容易，再加上孙云确实改了很多，我便又给了他一次机会。只是我万万没想到，人的贪欲是无穷的。最近陈星月出差了，都是我一个人待在家里。怀孕的人爱犯懒，我这几天都是自己躺在卧室，只有吃饭的时候才出去。晚上的鸽子汤多喝了几碗，我原本已经躺下准备睡觉了，突然想上厕所。我刚打开卧室门，就看见地板上有一滩水，得亏我平时小心谨慎，不然踩上去肯定滑倒。我以为是孙云拖地时没弄干净，于是想叫他来把这里收拾一下，但是喊了几声没有回应。我也不管了，先去卫生间。但等我到卫生间门口时，发现那里也有一滩水，我顿时火冒三丈，大声喊道：“孙姐，你过来一下！”大概过了1分钟，
孙云磨磨蹭蹭地从他房间里出来。怎么了？我指指地上的水渍。孙姐，你也太粗心了吧！我房间门口也有一滩，要是不小心踩到滑倒了，这个责任谁来负？孙云连忙取来拖布擦干净地上的水渍，连声道歉。我有点困了，以为他也只是粗心，就没跟他多计较。谁知他才刚刚开始。陈星月出差2周，终于回来了。原本在做饭的孙云一下子从厨房窜出来，围在他身边，对他嘘寒问暖。出差这么长时间辛苦了，我中午炖了你爱吃的鲫鱼，好好补一补。哎呦，瘦了瘦了，骨头架子都凸出来了。我明天再去买点排骨、猪蹄什么的，给你做着吃。陈星月礼貌地跟他笑了笑。辛苦孙姐了，然后拉着我的手道：“老婆，我这2天累死了，先去睡觉，就不洗澡了哈。”我正想催着他去洗，身上臭烘烘的，再说了，泡个热水澡还能解乏。孙云抢先一步推着他就要进卧室。哎呦，不洗就不洗吧，还报备什么？你是家里的顶梁柱。你累着了，这个家可怎么办？我站在一边冷眼看着他，难道他忘了自己的工资都是我给他发的了吗？厨房里的饭做到一半，孙云就开始忙活别的事，在我们卧室和卫生间里进进出出。孙姐，锅上还炒着菜呢，我提醒道。结果只听见洗手间里的水流一直哗哗地响，也不见孙云回话。于是我进去一看，好家伙，他拿着陈星月的内裤在那儿洗呢。孙云见我进去，手上的动作并不停，笑呵呵道：“小徐，你先等一会儿，吃饭不着急。星月那么辛苦，我把她的脏衣服先给洗了。”我当时火冒3丈，声音也不觉得大了很多。孙姐，她的贴身衣服你给她洗不合适吧？她也不是3岁小孩了。再说了，我还怀着孕呢，也不见你给我洗内衣呀。孙云并没有把我的脾气放在心上，还是笑呵呵道：“你看你，怎么还吃你老公的醋呢？本来这活应该是你的，我是看你怀孕了才帮你洗的，你不谢谢我也就算了，反倒怪上我了。”陈星月被我们的声音吵醒，打开门问道：“怎么了，老婆？”我扯着他的胳膊拽过来问道：“你怎么连内裤都让别人给你洗啊？”陈星月并没有当成一回事，敷衍道：“孙姐要洗的，有什么问题吗？”我瞪了他一眼，不再搭理他，转身就回了自己房间。然而陈星月并没有进来哄我，反而一整夜都没进房间来睡觉。我原以为他是想让我冷静冷静，自己又太累了，所以在客房里将就了一晚。结果还是我太单纯了。那天之后，老公回家的次数开始变得频繁，不怎么出差了，并且以前都是加班到8点多才到家，现在6点下班就直接回来，也不怎么应酬了。我以为他是看我怀孕辛苦，想多陪陪我。这天夜里我口渴醒来，想让身边的陈星月给我倒杯水喝，可是一看身侧空空如也，我以为他是去卫生间了，便自己翻身起来去客厅倒水。在我打开门的一刹那，孙云的房间门也开了，出来的却是陈星月。我们俩对视一眼，都愣住了。他怎么会在凌晨去保姆的房间？我背后出了一层冷汗，脑子里飞快掠过各种场景。孙云对陈星月大献殷勤，陈星月这些日子突然变得很顾家，甚至我们吵架那天，陈星月一晚上都没有回主卧睡觉。
我越想越觉得可怕。片刻之后，陈星月上来就要抱我。老婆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我二话不说，重重地扇了他一个耳光。你干嘛去了？陈星月捂着脸，委屈道：我就是看你孕期辛苦，想跟孙姐请教一下有没有什么需要注意的。我才不信他的鬼话，白天不能请教吗？非得凌晨3点多了才问。我推开他去了孙云的房间，结果看见孙云穿得整整齐齐地坐在床上。我有那么一瞬间的恍惚，以为真的错怪他们了。我审视地问道：孙姐，都3点了，你怎么还不睡觉呢？孙云十分镇定地回答：上岁数了，觉少。当我傻子呢？但我并没有多问，而是故意装作什么都没发现的样子，对身边的陈星月道：以后有什么问题白天问，别在晚上打扰孙姐。陈星月以为我信了他的鬼话，忙不迭地点头。我不再干预他俩的事情，在网上买了个监控，偷偷装在家里，自己找借口回我爸妈家去住了。回家后，我只是跟爸妈说我想他们了，在没有实质证据之前，我不想让他们知道。我用手机实时监控着家里的画面。陈星月下班到家之后，急不可耐地一把将孙云搂在怀里。孙云也是一脸娇羞的样子，任陈星月把头埋在他的脖子里。我突然觉得一阵反胃，孙云都跟他妈一样大了，他还下得去嘴？真是饿了，什么都吃。不一会儿，两人就滚到了沙发上。陈星月扯开了孙云的上衣。自从她怀孕之后，我都快憋死了，还好有你。真是够着急的，连房间都来不及回去了。心里仿佛有一块石头压得我喘不过气，眼眶酸痛。我竟然没看出和我同床共枕这么多年的人竟然是个畜生，我还怀了他的孩子。孙云抚摸着陈星月的耳垂和脖子：你老婆也不去上班赚钱，在家里也不能伺候好你，真是够没用的，你赶紧跟他离婚算了。孙云没等到回答，陈星月就一把将孙云搂进怀里，画面简直不忍直视。一阵云雨后，陈星月大汗淋漓地躺在孙云胸脯上。哎，这房子是他爸妈婚前买的，离了婚。我什么都捞不到，得想个办法从他那里捞点钱再说。这句话仿佛是一道惊雷劈在我的头上，我浑身瘫软地靠在椅子里。原来他一直是有所图谋的，如果我一直被蒙在鼓里，那日后会发生什么，我真的不敢想。孙云捶了一下他的肩：那你离婚之后呢？咱们在一起？陈星月显然没有这么想，嗤笑一声：孙姐，我就是没有钱和时间在外面玩才找你的，咱俩也算是各取所需。你都跟我妈差不多大了，我要是和你在一起，得遭受多少白眼呢？但你放心，等我从他那里弄到钱，一定不会亏待你的。孙云并没有生气，好像一切都在他的意料之中。那你可得多给我点，这段时间我可一直都是担惊受怕的。还有那次，本来想着在他门口洒点水，让他滑倒流产，如果能一尸两命就最好了，可是竟然让他给躲过了。陈星月冷笑一声：算他运气好，但下一次可就不一定了。原来如此，好一个各取所需，好一个一尸两命。既然你们下手这么狠毒，我就让你们做的事尽人皆知。我把这段视频保存下来，发在了网上，并且砸钱买热搜，让他们冲上热榜。2天里，我总共发了3条视频，就是要锤死他们。
这些视频在网上掀起热潮，被各大博主纷纷转发。孙云曾经的几个雇主纷纷站出来指认他。他叫孙云，之前也在我家做过，本来还挺尊重他的，谁知道他偷偷把我买的燕窝、人参什么的都偷吃了，还死不承认。孙云在我们家的时候，就趁着我不在家，穿着睡衣往我老公身上贴，被我老公给揍了。天哪，我跟他儿子还是高中同学。这男的长得好像我同事博主，他是不是叫陈星月？我天，这男的真是饥不择食。结果下面就有好几个人一连发了好几张全身照和正脸照，网上的点赞和评论均超100万，他俩算是彻底火了。陈星月给我打了好多电话，我通通没接。他俩估计现在是热锅上的蚂蚁，急得团团转。我继续从监控里关注着他俩。出事之后，陈星月已经3天没去上班了，他应该是没脸看见熟人，整天窝在沙发里刷着手机酗酒，胡子拉碴的，看上去老了10几岁。家里遍地都是酒瓶子跟外卖盒子，连个下脚的地方都没有。监控器面前的我终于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这是他出轨应该付出的代价。但是好戏还没完，孙云最在乎的人应该就是他的儿子了。一开始我并没有想着把他儿子小武牵连进来，但是某天我收到了几条私信，是几个女生。博主姐姐你好，我是视频中那个保姆儿子的大学同学。李武在大学里经常偷拍女生的裙底，仗着自己身材魁梧，常常联合其他男生把我们堵在巷子里欺负，还拿照片威胁我们。我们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希望姐姐能帮帮我们。看到这行文字时，我感到无比气愤，没想到他儿子也是这么下流无耻，根本不配做人。我只短短回复了几个字：交给我吧。仅仅半天的时间，李武事件的热度高居榜首，校方亲自下场回复，已开除李武同学学籍，交由警方处理。但是好戏还在后面。在出事当天，我爸妈就陪着我去医院把孩子打掉了。陈星月的基因我不想要。我联系律师写好了离婚协议，然后去找了陈星月。推开门之后，一股刺鼻的味道扑面而来，整个屋子里一片昏暗。陈星月晃晃悠悠地从沙发里直起身看向我，我被他的样子吓了一跳，眼圈一片乌黑，头发和胡子盖住了大半张脸。他看清来人是我，嘴里飙出一句脏话，准备过来打我，不想却踩到了啤酒瓶，把自己重重摔在了地上。陈星月尝试了几下都爬不起来，索性就直接瘫在地上，喉咙里发出低笑。这下人人都笑话我，你满意了？我把离婚协议放在他面前，冷冷地道：罪魁祸首是你自己。他并没有看离婚协议，而是盯着我的肚子愣神。孩子呢？打了。他又笑了，笑出了眼泪。嫌我这个爸爸丢人吗？但是你就一点责任都没有吗？你怀孕了，我又不能碰你。又是这些臭男人逃避责任的惯用话术，想把矛盾转嫁到我身上，我才不上当。我跟他当面对质，是我把你推到孙云房间的。你的下半身难道不是自己保管，而是放在我这里的吗？你难道是一只没有进化完全、大脑管不住身体的动物吗？别废话了，赶紧签吧。这房子本来就是我的，而且你是过错方，净身出户。
陈星月把手里的笔一扔：“不可能！”意料之中，他本来就是个觊觎我财产的凤凰男。不签也没关系，我已经请来了最权威的律师。到时候咱们就走法律程序，我不介意再进一步把事情闹大。既然已经走到这一步了，那就鱼死网破吧。陈星月手一抖，双目猩红：“你要逼死我吗？我已经被公司开除了，以后找工作肯定也很困难，你还要让我净身出户？”他歇斯底里的叫声震得我耳膜疼。陈星月竟然被公司开除了，怪不得整天窝在家里。我的心情又开朗了一点。我揉了揉耳朵，淡定回答：“这是你自作自受。”陈星月不可置信地看了我很久，然后拿起笔签了自己的名字，然后像一个泄气的皮球似的又瘫进了沙发里。他闭上眼睛，两行泪水从眼眶里流出，嘴里喃喃道：“这要是场梦该多好。可是人总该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”大概过了1个月，孙云突然带着他儿子在我公司楼下截住了我。我还以为他是要打击报复，没想到他把他儿子推到我面前：“你跟小陈离婚了，考虑一下我儿子吧。你看我儿子长得多帅啊！”我被他的一番话给震得呆住了，半天都没回过神。孙云继续说道：“你现在已经离婚了，身边没个男人不行的。再说，我儿子比你小那么多，又是个大学生，他也不嫌弃你，你该知足了。再说了，你们家那么有钱，你爸妈死了之后，没个男人管家怎么能行呢？”原来是又看上了我家的财产。我本来不想理他，但又想到他对我的所作所为，不能这么轻易地放过他。我假装同意，嘴角露出一抹笑。小武其实也不错，但是我一定要有车有房才嫁。不过嘛，你也知道，我是我们家的独生女，我嫁过去之后，财产肯定也都是小武的，你们不会吃亏的。旁边的李武两眼放光，搓着手猥琐地盯着我。好啊，好啊。然后他去拉孙云的胳膊：“妈，你快答应啊！”孙云一副为难的样子，我心中暗喜，鱼儿上钩了。我装作善解人意的样子：“孙姐，我知道你家肯定一下子拿不出这么多钱，但我这里有个赚钱的项目，半年赚个几百万没问题。”然后孙云就急不可耐地把他的全部身家投了进来，并且还借了高利贷，这当然是个圈套。1个月后，孙云就亏得一分不剩，而他借的高利贷还在利滚利，2周时间就背上了高达上百万的外债。我拉黑了孙云的所有联系方式，他又去公司门口堵我，当然找不到我了。于是他只能去找陈星月，但陈星月现在一穷二白，自然没钱借给他了。没想到李武气急败坏，竟然把陈星月给捅死了。李武被抓，孙云四处躲债，也渐渐没了消息。我从原公司跳槽，开创了自己的公司，把之前私信过我的几个女生招过来上班，并告诉他们，在遇到这样的事情要勇敢地保护自己。当然，我也会做他们的坚强后盾。